行，那严记王，我们先来。哎，刚经由猜拳决定，可是我们不知道我们要吃什么。来，我们吃的东西是，一个好喝的芒果冰茶。太轻松了吧？冰茶，听起来好喝，好喝的吧？好喝吧？芒果冰茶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加了醋精的芒果冰茶。三位年轻人想，三轩想看我们哪一个先吃？我们先看秀玲姐姐。你喝其中一杯就好了。其中一杯好。哦，有两杯。另外一杯要验证用的。好。两杯是两杯是一样的。为什么这个颜色？哈，那我喝了。芒果冰茶。冰茶。冰茶哦。冰茶很好喝哎。他要喝完哦。喝完了。要喝完吗？真的、啊、，OK， 秀玲姐爆青筋哎，有吗？我们是有加醋精的，顺过来吧，啊，顺过来，顺过来，好 ，OK， 有，你有在喝吗？有啦有啦有啦有有有有，小口啜饮。微微的递减中了，用品酒的概念在喝它。Yummy， Yummy， 好喝，好喝，好喝。你不觉得八点档的演员表现不太一样？对啊，这内心戏耶，对啊，太细微了吧？哦，来浮夸的来了，浮夸，舞台剧的表演来了。我们讲吧，我们演八点半的就好，八点半的，八点半的。表演有分八点，对对对。就想要看十二点深夜之后的。你相信我，那个你不会想看，那个不会想看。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是七点节目，演十点半的。我就让你们看六点半，好不好？六点三十一分的可以吗？政治线的哦。政治线的，来，站起来，怕什么？有一点在学人嘛，他不是政治线的，有这么温和哦。好喝，好难猜哦，好难哦，不好猜耶。来，轩轩，你们觉得是谁？我觉得正富哥喝到的是正。三个都轩轩，你要为他可以慢慢的。轩轩，你们觉得是谁？我觉得慢慢的啜饮像品酒一样，如果是很酸的话，好像没有办法。可是秀玲姐隔离这么久，秀玲姐会不会是原本就有青筋？对，然后现在青筋还没消，没礼貌，这都还在，可以看到血管，这是什么晚辈？我觉得正富哥或者是陈哥其中一个喝到正常的，我觉得正富哥是正常的，是正富哥目前是两觉得正常。好，你们派一个代表出来喝，就你啊，来筛选。不可以，来，你们两个猜拳，输了出来。轩轩大对决，拿起来一次，我可以得罪他，跟他接下来拍一年的戏。对了，你们如果很笃定，就不要怕，我们就剪刀，就他，我就走出来。剪刀先选你，输了出去。剪刀是，我去，小心刀，来，请上。是正常的，你们就赢。喝，不能闻，对不对？这到底是不是正常的？不知道，有酸吗？什么意思？酸吗？那你再喝一杯这个，你就知道哪个是正常的。哎，你这样喝两杯呢？哎，我们错了。还是有东西可以喝了啊！要酸的，要煮吧，要煮吧，还是有东西。那他们要喝什么？他们要喝柠檬，黄连来。有虾虾，那是酸，苦，谢谢，好苦哦，苦吗？那眼镜王三轩准备要吃的东西是，一个是好吃的韩式拌饭，哇，辣的，辣的，两个是极辣的韩式拌饭，极辣，三位都能吃辣吗？可以，谁先？轩轩先吗？还是轩轩？哪一个轩？都是轩，林小轩先，林小轩先，好。一样的，直接吃，一个是留给他们吃就好了。好，又是八点档的演法，看不出来。好好吃哦。他们可能爱吃辣，有在吃辣的人应该会觉得，因为我实在是有点搞不清楚他到底是不是你搞，不是你搞，你刚酸你也搞，你也搞不清楚，你到底搞不清楚，你到底搞不清楚，我拍的太累了，需要帮你挂号去看一下胃。你有确诊过是不是？确诊过都嗅味觉异常。哦，
林小萱完了以后，黄宗萱。好，看起来没有很大。对。是不是会有一点错觉？还蛮好吃的，真的蛮好吃的。蛮好吃的。是吗？这道有辣没有？因为我们平常没有爱吃辣的，我看卓大轩，哎，我不要吃菜，干嘛挑食啊？就看起来菜感觉会多含一点辣，对。是不是？是不是有点怀疑自己？辣吗？甜辣？不是我的问题，是你怀疑饭还是怀疑他们？我怀疑我自己。不是，先觉得是谁？你看到什么？你看到什么？我看到三轩哦，讲重点，重点就是我觉得应该是黄轩了，我觉得正常是黄轩，是我吗？为什么不是卓云轩？对啊，因为他也觉得好像是卓云轩哎，你们都认为林小轩有知道的，主要是因为林小轩他很难猜。所以干脆就辣掉不拆了，辣掉就不拆，酸的菜吃不出来，吃不出来，然后辣也吃不出来，看来经营都有重心，对，就是知道的辣，是因为吃不出来的关系，吃不出来，我们三个也不知道演的自然谁，对，就是黄轩跟卓文萱两个选一个，是，对啊，就他们两个选一个，来我们猜拳，输的出去决定，代表我们大家，好，猜到了我们就吃，猜不到我们就看他们吃，你们两个决定好了，因为我不想吃辣，我怕辣。因为我得去试啊，如果，哎，对，好了，两个男生嘛，加油，来，我要吃鸭肉，好，你去，哇，你刚有菜吗？有啊，我刚这样子啊，哪有哪有菜？你不叫意思啊，来来，剪刀手，不，他去，厉害，他最怕辣，真的，哪一位？等一下，他真的怕辣，他真的怕辣。坦白性，我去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先说哪个？先说谁？你说你要去的话，不行不行不行，你怕辣，我帮你打。再怎么也是我送你去啊。好来，不行不行，为什么不先说？他要演多久？是谁？你要演多久？快点。谁？卓文萱。票。卓文萱知道辣的啦。去哪？你是演的吧？你是演的吧？花，你先直接喝掉吧。真的真的，饮料饮料饮料，可以饮料。真的辣啊！真的。哪有那么辣？我就不要吃了。你夸张哎！其实蛮辣的。你夸张辣吗？蛮辣的。你就说我们是辣妹啊。好了，还有两位，还有两位，请问是谁？虽然已经输了，是吗？我刚猜是黄轩他们。好来，那你要不要试？来，我来试。好来。可是秀玲姐不敢吃辣哎，哎，那你吃就好。但她是不是原本就有辣？无瓜辣，加一点，真的是黄轩，让你出来就好，加一点点，其实很辣。加你而已，我的鸭肉魂。你现在懂那种感受吗？每次你要猜错，你说哦哦哦，真的有看，真的有看，真的有看，每一个都这样啊。哎，你们今天其实很辣，我的耳朵好热哦。你看，就是我看。对呀，我觉得你有吃到。哦，好酸啊。不好意思，好苦啊。喝点，谢谢。补充维他命 C。谢谢。不要去荼毒别人。没有。我的人呢？来了。忘记我们这一组了。你刚加了盐，我怕太咸。不会，一点点，我撒一点点而已。哦。对。我没有加酱油，放心。我觉得很像哎，跟他们熟了，应该都认识的吧？都熟了，他们都是我们焦女，焦女的人，搞不好是新菜啊，搞不好。感觉今天好像是他们家，那今天就拜托两位了，两位好好洗个颜色。我只怕味道调太重，其他的我觉得都蛮好的。哎，不会，你不用担心，哎，不用担心，好，哎，我们要探班喽，探班喽。他们现在吃应该怎样都好吃，因为大家也都没吃过。为什么他们一点进棚，所以他们现在应该会觉得很好吃。一点进棚是没有午餐的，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时间来的刚刚好。是的，他讲一下，不好意思啊。打扰了。哇，三巨头。你从三四台来干嘛？啊，知道你是想我啦。我们带了好吃的食物来，来看吧。来，请尝一下，你先吃的是他的，这个好吃，真的不够辣。不要影响我们啦。两边不一样哦，两边很明显的不一样。那个国宾哥，你不要吃的太含蓄啊，国宾哥。因为这一个我刚刚吃过，里面那个硬皮啊，是不是还是什么？对，两边都有。这个比较咸啊，很咸。
这个还不错，你不要你吃不完。香啊，香味很重要哦。好了，我们收餐具。投票。好了，就收餐具。这个投票这个太简单了。好，我们往后再一步。好，我们往后再一步。这个是橘色贴纸的，橘色那。橘色贴纸在这边，绿色贴纸在那边。你喜欢的就展现出来。好，准备，好，不要受任何人影响哈。一、二、三，举牌。哇！我们都是。哎，你是假当甜的呢。亲爱的老公，我请你了。太棒了。跟蛇道一样，我女儿嘛，所以是演了三辈子。戏里面我跟她敌对的，所以我不会投给她。所以你不能陪我睡的。对啊，还是我老婆。大会他们投票都有私人情绪的。对啊，当然我们是演员啊。演员情绪最多了。我们大马路投。对，大马路投。麻烦自己评审好。不要闹了好不好？赶快回来拍戏啊。好了。